伫咧明年，军公告就要调薪水调4%，不过国教工会表示，有真侪专任助理的薪水恐惊是无法度做调整，对伊来讲是看有食无。行政院长苏贞昌拍板定案，明年军工教人员就要调薪起4%，但是国教工会表示，真侪学校也是政府单位聘用的专任助理，所以因为2017年科技部废止专任助理人员工作收金参考表，对这些助理来讲，调薪可能是看得到，却接袂到。科技部他美其名说呢，要破除学历跟年资的迷思，回归专业能力。各个学校不再统一定一个专任助理的薪资标准哦。本来科技部他可能以为呢，这个能够打开天花板，实际上这个其实是拿掉楼地板哦。工会指出，过去专任助理的薪水会因为年资甲学历有调整的机制，但是废止参考表了后，真侪学校就无调整过专任助理的薪水，甚至有学校开的薪水比参考表的薪水更较低。大部分的学校嘛无对公共教的调薪机制咧行。会做一个调查，就是对现实目前具体的这个续薪的标准各方面，看看是不是是集中在什么样的一个领域，或者是集中在什么样的方向，它的续薪部分是没有符合我们原来希望期待的一个方向。科技部表示，本来是希望学校会使以各专任助理的专长等等，家己调整薪水，即马无达成效果，会启动调查，伫有需要的部分，找一个兼顾基本薪资甲调薪机制的方案。记者郭文条水台北报道。